下面来了解，孩子咳嗽的时候，有些医生会建议给孩子吃一点蜂蜜，但家长一定要注意，医生的这句话是有前提的。蜂蜜1岁以上的孩子能喝，1岁以下的孩子不能喝。给大家讲个案例，一位6个月大的男宝宝在进入辅食阶段之后，被家人每天喂2次份有蜂蜜的果汁。1个月下来，孩子先是咳嗽不灵，之后演变成痉挛抽搐，被救护车送到医院的时候已经呼吸衰竭。宝宝被诊断为婴儿肉毒杆菌症，在入院3天后不幸去世。他的父母是在孩子出事之后才知道不能给婴儿吃蜂蜜。那么为什么1岁以下的宝宝不能吃蜂蜜呢？蜂蜜和肉毒杆菌又有什么联系呢？蜂蜜可能会被肉毒杆菌污染，孩子吃蜂蜜导致肉毒杆菌中毒，并不是因为蜂蜜含有肉毒毒素，而是因为蜂蜜有可能被肉毒杆菌污染。肉毒杆菌是在自然界中广泛存在，土壤里尤其多，很容易污染食品。有研究发现，大约10%的蜂蜜里会检测出肉毒杆菌，平均每公斤蜂蜜含有104个芽孢。专家推测，如果花朵被土壤或动物粪便中的肉毒杆菌污染，那蜜蜂采集花粉的时候，就会将花粉和细菌一起带为蜂巢，污染蜂蜜。虽然肉毒杆菌耐热，但是煮沸依旧可以破坏细菌在无氧条件下产生的毒素。可是为了保存蜂蜜中的多种活性物质，通常我们在加工蜂蜜时很少会高温处理，所以蜂蜜中可能存在的肉毒杆菌就保存了下来。当这些肉毒杆菌进入消化道之后，便会转化为繁殖体，在肠道里面安营扎寨，然后产生肉毒毒素。毒素被吸收之后，便会导致中毒。那么为什么成年人吃蜂蜜不会中毒呢？成年人吃蜂蜜不会中毒，是因为从蜂蜜中检测出的肉毒杆菌含量非常少。对于成年人来说，强大的胃酸以及消化道内的各种屏障足以抵抗这些少量的肉毒素，实际不会对人体造成伤害。但对于1岁以下的婴儿来说，就没这么容易了。宝宝的胃肠还没有发育完善，屏障功能也比较弱，肝脏的解毒能力差。如果肉毒杆菌在肠道中繁殖，哪怕是微小的量，都会引起孩子中毒。婴儿一旦出现肉毒素中毒，就会出现便秘、嗜睡、烦躁、拒食、乏力、吞咽困难、呼吸困难、呼吸骤停等症状，严重可以导致死亡。所以这也是1岁以下的宝宝不能喝蜂蜜的原因。1岁以后，孩子的肠胃功能慢慢发育完善，屏障也建立起来了，可以吃一点蜂蜜，但保险起见，不要经常吃，以免承担摄入蜂蜜过多中毒的风险。再说，蜂蜜本没有什么特殊的营养价值，常吃的话反而会增加孩子患龋齿、糖尿病、肥胖等问题的风险。所以无论什么年龄，除了在有需要的时候，比如吃点蜂蜜止咳，其他时间不建议常吃蜂蜜。还有很多家长出于补充营养的角度，会给孩子吃蜂房浆，但其实我们国家蜂房浆保健食品或药品的使用说明上都明确的标示，蜂房浆不适宜儿童及婴幼儿使用，因为蜂房浆内含有的激素可能会造成性早熟，所以别给孩子吃蜂房浆。下面来了解，
蜂蜜，蜂蜜是由糖、水各种微量元素构成的，糖大约占80%，水分约占19%，微量元素占1%。蜂蜜之所以能够止渴，很大程度上是因为蜂蜜里面的糖，高浓度的糖水能够促进唾液分泌和呼吸道粘液分泌，提高气道的感觉阈值，从而减缓咳嗽的频率和程度。原理就是这么简单。甚至孩子咳嗽的时候，你让孩子吃个糖也能止渴，只不过在我们的常识里，蜂蜜比糖总是多了一些营养，心理安慰的作用也是作用。在美国儿科学会的建议里，如果你在家一时半会找不到蜂蜜的话，也可以考虑用糖浆来代替。就讲到这，谢谢您收听。